友善的野人，你们好呀！我知道你们都是友善的野人，性格不但暴躁，而且还会主动帮我们烧麦子，烧完还会种田，你们太好了。大白天，我好像听到有野人的声音，什么情况？光天化日之下，野人竟然在田地里面偷我们的麦子，还把小表妹吓得都不敢动了。别怕，我来帮你。想想吧，飘仙，问你干什么？小表妹，别怕，快打野人呐！飘仙，你误会了，他们在帮我种地呢。这些是友善的野人，他们是我的朋友。友善的野人还种地？小表妹，你没搞错吧？你没听到野人一直在说我要吃了你吗？满脸都写着杀气，哪里友善了？还不是因为你打了他。野人的友善不是无条件的，必须要给他些好处，他才会对你友善。你看，不管我怎么推他打他，他都不会还手。这么说，你给野人好处？是什么东西能够让野人心甘情愿给你干活，而且还会保护你？铜币，只要给铜币，野人就会变成友善的野人。可惜我的野人全都变种子了。哎呀，不就是铜币吗？我带你去重新找几只野人。话说，铜币是什么东西啊？怎样才能够获得呀？铜币当然要黄铜做出来啦。我不管，待会儿你得陪我。现在去下矿，这都能让野人变友善的铜币，单刀找找。等等，别小心，有猎手。Oh, no. 我去，这猎手竟然放黑枪搞偷袭，疼死我了。来者不善，我替你收拾他。矿洞里这么危险，看来还是需要一个很好的野人保护才行。做熔炉先烧些黄铜出来，趁着时间再做几条烤鱼填饱肚子。两个黄铜锭就能制作铜币。飘姐，咱们去找这野怪让他变友善吧。有啦，这里有只猎手，给他铜币，他就变成友善的猎手，不会攻击我们了。不过野人说的好处都能够帮我们种地干活，猎手这啥也不会干，白痴啊！这我也不知道呢，再去找其他野怪看看。这里有只蜘蛛，来，给你铜币。奇怪，怎么没反应啊？西巴妹，你是不是搞错了什么？蜘蛛一点都不友善，还叫了个帮手。难道是铜币不行，要银币？飘姐，你等等，我做个银币出来。有了银币，这次就可以了吧？果然能行，蜘蛛竟然还会帮我们挖矿。那野门宝呢？快把银币给野门宝试试。野门宝似乎能帮蜘蛛捡矿石，掉地上的矿石都被野门宝捡起来了。一直会挖矿，一直会收矿，那路矿的活就交给你们了。把采集矿石都放箱子里面，可以解放双手，真不错。野人能种地，猎手能打猎，蜘蛛野门宝还能挖矿，要是凶狠一点也能收买回来当我们的御前保镖就好了。当怪物变得友善，我都不忍心打他们了。